咱拢知影讲，这乌鱼子是旧历年围炉甲送礼的热门产品，也毋过伫咧高雄家庭啊，都有人趁即个头家无注意去偷摕乌鱼子。警方调监视器来找人，落尾是掠到一个姓黄的嫌犯，超出12倍的乌鱼子，价值1,800块。嫌犯骑脚踏车来到店家附近，行往画面正边，无偌久，佮捧一包物件转来，伊摕的就是人讲乌金的乌鱼子。高雄家庭有一个店家拍的乌鱼子，1月定定红偷。警方巡线追查，发现嫌犯是一个70岁的黄姓阿伯。黄姓窃嫌已多次行窃，此次在欲着手行窃之际，为被害人发现并报案请求本所协助，经本所警力赶赴现场。当场逮捕黄姓窃嫌，并查获乌鱼子等相关证物。警方超出12片，价值总共1,800的乌鱼子，但店家统计共偷去至少25片，怀疑嫌犯将部分卖掉还是借去。警方以窃盗罪将嫌犯移送。嫌犯看到乌金的价值去偷，但今年冬天因为较温暖，乌鱼大丰收，野生的乌鱼子颠倒价少有淡薄仔落落来。超过了咱这个冬季以后吼。所以伫这个季节，较来采收到的乌鱼子，会变成个这个咱的供需上哦，有淡薄仔会小可会小可影响到。所以今年的野生的海子的乌鱼子吼，有小可价钱上有小可淡薄仔较落。有业者表示，查某囡仔手办大细的野生乌鱼子，目前价售大约2300，比去年俗大约100块。养殖的乌鱼子受饲料等成本起价影响，价售维持平稳，甚至有淡薄仔起来。离过年阁有将近1个月，业者评估要等大选了后，乌鱼子的买气才会渐渐起来。记者陈焕武、柯正俊高雄家己报道。